Back to 5 minute Chinese. 他喜欢吹他牛，喜欢吹牛。很高兴认识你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很高兴认识很你，高兴认识你。Nice to meet you。很高兴认识很高你。兴认识你。我的钢笔是新的，我的钢笔是新的。我的钢笔是新的，我的钢笔是新的。My pen is new。我的钢笔是新我的，的钢笔是新的，日子不好过啊。日子不好过，日子不好过啊，日子不好过，Pretty tough day today，日子不好过啊，日子不好过，这对我太合适了，这对我太合适了，这对我太合适这了，对我太合适了，Suits me fine，这对我太合适这了。对我太合适了。他不喜欢吃鱼，他不喜欢吃鱼。他不喜欢吃他鱼。不喜欢吃鱼。He doesn't like to eat fish。他不喜欢吃他鱼，不喜欢吃鱼。他跳上了桌子，他跳上了桌子。他跳上了桌子，他跳上了桌子。He jumped onto the table。他跳上了桌他子，跳上了桌子。出现了新困难，出现了新困难。出现了新困难，出现了新困难，a new difficulty has arisen。出现了新困难。出现了新困难，昨晚是满月，昨晚是满月，昨晚是满昨月，晚是满月，last night there was a full moon。昨晚是满月。昨晚是满月，他的帽子没戴他正，的帽子没戴正，他的帽子没戴他正，的帽子没戴正，his hat isn't on straight。他的帽子没戴他的正。帽子没戴正，他也学习汉他语。也学习汉语，他也学习汉他语，也学习汉语，He studies Chinese as well。他也学习汉他也语。学习汉语，祝你下一次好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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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Better luck next time。祝你下一次好运。祝你下一次好运。他比我大两岁，他比我大两岁。他比我大两岁。他比我大两岁。He's older than me by 2 years。他比我大两他岁，比我大两岁。这对我正合适，这对我正合适。这对我正合这适，对我正合适。That suits me, all right。这对我正合这适，对我正合适。这方便得多了，这方便的多了，这方便得多这了，方便的多了，It's much more convenient。这方便得多这了。方便的多了，我每天早上刮脸，我每天早上刮脸，我每天早上刮我脸，每天早上刮脸，I shave every morning。我每天早上刮我脸。每天早上刮脸，下周学校复课，下周学校复课。下周学校复课，下周学校复课，School reopens next week。下周学校复课。下周学校复课，我看你不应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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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I don't think you ought to。我看你不应该。我看你不应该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祝乐，你生日快乐。Happy birthday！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！你得等一等看。你得等一等看，你得等一等看，你得等一等看。You'll have to wait and see。你得等一等你得看，等一等看。你过来试试看，你过来试试看，你过来试试你看，过来试试看。Come on over and have a try。你过来试试看。你过来试试看。我们是6点出发的，我们是6点出发的，我们是6点出发的。我们是6点出发的。We started at six。我们是6点出发我们的。是六点出发的。他紧握他的手，他紧握他的手，他紧握他的手，他紧握他的手。He held her hand in a firm clasp。他紧握他的他手。紧握他的手。我把袜子穿破我了，把袜子穿破了，我把袜子穿破我了。把袜子穿破了。
Put holes in my socks. 我把袜子穿破我了。把袜子穿破了。